你少弄我，谁弄你了？我们俩就没吵架，他自己单方面跟我吵。谁跟你吵架了？你不就在跟我吵架？你跟我吵架。哦，那行，那行，我不跟你吵了，我闭嘴。什么意思啊？闭嘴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是不想跟你吵了呀。你觉得我在跟你吵架，那你就那什么？你在说？你在弄我？我没弄你。你小心我，把你举起来。你把我举起来吧，快点，期待死了，快点把我举起来，快点，来吧，把我举起来。